你见过会飞的船吗？它看起来像一架飞机，却能做到贴着水面低空飞行。其实这是一种名叫地效翼船的交通工具，它没有专门的起降跑道，所有行程都在水中进行。在始发动时，该船会贴在水面上行驶，当它达到一定速度，便会脱离水面，在距离水面的1到6米的高度低空飞行，速度能达到每小时120至550公里。它不受空中管制的限制，出航方便。除了水面之外，还可以在平坦的雪地、沙漠、沼泽上飞行，是名副其实的海陆空3位一体的高科技飞行器。下期带你看什么是液压成型。